媳妇儿，我错了，你别走，媳妇儿，媳妇儿。闺女啊，这都好几天了，给你妈打电话。我妈为啥走你不知道吗？哎呀，不就是因为这个破空调吗？我都换好了，快打吧。姥姥，我妈还生气呢，要不你过来给我妈出出气，然后我就配合你。啊，我妈一会儿就回来，好好表现。太好了，我赶紧收拾收拾屋子。媳妇儿，我爱你。妈，你咋来了？就会整这些虚的，我来看看你是咋欺负我闺女的。妈还哪能呢？平时家里活我都抢着干，没有那事儿嘛。妈，碗都刚刷的，锃亮。刚吃的吧？妈，衣服我也洗干净了。小兔崽子是不是你整的？你还要打我孙女？没有。妈，水果我都洗好了。用嘴洗的？你看我熟不熟？你这想造反呀？妈，这力道还行吧？还行吧，就是你这屋子太冷，这中央空调动静挺大，它就是不管用，吹得我脑袋瓜子疼。这好办，小优，打开空调。小优，你还敢藏人？哎呀，不是，没法，不是吧？老，我爸跟空调说话呢，这是卡萨帝星云空调，我爸特意换的。这是个空调啊，造型还挺别致。对，它吹的是软风呢，特别柔和，老人小孩直接吹都没事儿。我媳妇儿之前吹空调啊，总说膝盖疼、肩膀不舒服，用了这个卡萨帝星云空调啊，绝对不会出现了。哎，对我爸选的时候可用心了，而且还能保湿，我面膜钱都省。它还能洗空气呢，是不是感觉我们家空气都变好了？这小子呀，终于开窍了。闺女，进来吧。哦，老公，媳妇儿，你可回来了。嗯。